结音音效有这么多的分类，却又找不到合适的，分享给你最实用的5类音效。开场音效不要用这个，我们用这些。悬疑音效不要用这个，用这些。重点音效不要用这个，我们用这些。提示音效不要用这个，用这些。转场音效不要用这个，用这些。你记起来了吗？给我个爱心，看更多的剪辑技巧。